2026年呢，根据美国社会安全局 Social Security Administration 它公布的平均数据单身退休的人士呢，每月平均呢可以领到大概是2000出头。如果退休后领了20年的话呢，大概可以领到了将近50万美元。如果领30年的话呢，大概就是有将近75万美元了。那如果夫妻2个人都领的话呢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它平均家庭的福利呢，每个月的福利大概就是3200块钱了。如果领20年，大约快77万美元。如果领30年的话呢，就已经是115万美元左右了。对很多朋友来说呢，社安金在退休后是一笔很重要的收入。你知道吗？其实社安金有几种特殊的福利，有可能一辈子呢可以多领几十万呢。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Judy， 在美国生活超过了40年，有8张的专业执照。那每周六晚上美国东岸时间8点钟呢，我会固定和大家分享新的影片。我做这个频道呢，是希望华人在美国少走弯路，享受生活，安心退休。如果你对这一类有关于美国生活、税务、移民、退休的影片有兴趣的呢，欢迎订阅、点赞、收藏和转发。如果你在做退休的规划，那有很多问题需要提前准备的，例如说如何避免了退休金被强制提领还有退休前呢必须要规划的几件事情，还有准备退休的时候呢几个关键的时间点，还有何时提领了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等等。我整理了一本呢退休规划的电子书，那里面把这些问题都做了系统的整理。电子书的连结呢就放在影片下方的资料栏里头，你可以 download。那我们先科普一下有关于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的几个名词，还有一些基本概念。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常常听到的 FRA， 就是 Full Retirement Age。那什么是 Full Retirement Age 呢？ FRA 呢，就是你可以领到了100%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的年龄。那如果在 FRA 之前开始提领的话呢，福利就会永久的减少了。如果能够延后到70岁再提领，那福利还可以增加。如果1960年以后出生的朋友呢， FRA 就是67岁了。67岁以后每延后1年就多领了 8%。 那第二个呢是一个叫 PIA Primary Insurance Amount。 那什么是 PIA 呢？ PIA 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FRA 的时候每个月你可以领到的一个标准的退休金的金额。那它是 Social Security 根据你的工作收入记录计算出来的，也是很多配偶福利和遗属福利的重要基础。什么又是40个 QC 呢？就是40个 credit， 或者所谓的 quarter of coverage， 那就是 Social Security 它的工作积分。一般来说要有资格领的退休福利的话，至少需要40个 QC。 那一年当中呢，最多能拿到4个 QC， 相当于大概是10年左右的这个合格工作的记录。那要赚多少钱才能拿到 QC 呢？以2026年来说呢，只要至少赚到了1890的这个符合资格的收入呢，我们就可以获到1个 QC， 就是1个 credit。 那一年收入达到了7560块钱，也就是说1840块钱乘上4，那可以拿满了当年的4个 credits。 那这个7560块钱呢，你可以在1个礼拜之内赚到，也可以在1年12个月之内赚到就可以了。那一年最多也就是4个 QC 了。那 Social Security 它其实是有封顶的，每一年呢都有一个最高计算薪水的上限。以2026年来说呢，它的上限呢是184500块钱。超过这个金额的薪资呢，就不再计入了 Social Security 的税了，也不会再提高用来计算福利的这一部分的收入。也就是说呢，薪水越高，它并不代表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可以无限的增长。接下来一个基本的概念就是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呢，它其实是根据我们过去工作记录最高的35年资薪作为计算福利的标准。那如果工作时间不到35年的话呢，也就是说是零收入了，所以说在那些年呢，我们就用0来代表。好，那我们现在来说说几个特殊的领法。第一个特殊的领法就是说，配偶过世呢，其实60岁就可以申请了所谓的 Survivor Benefit。 其实丧偶的人呢，最早60岁呢就可以提领了这个 Survivor 的 Benefit， 不用等到正常申请自己退休的这个62岁。但是如果60岁提领的话呢，金额当然就会打折了，那每提前1个月呢就会减少一点点，最低呢大概可以领到了已故配偶 PIA 的 71.5%。 那如果能等到自己的 FRA 再领，就可以领到全额了，不会被减少。同时呢，这个 Survivor 的 FRA 跟一般的退休人士是不太一样的，它可以提前2年。另外还要注意的就是这个 Survivor Benefit 它其实有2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说，配偶呢在过世前，过世的这一位配偶呢，他已经开始提领了自己的社安金了。那这种情况呢又分2种了。第一种情况就是说，在这个过世的配偶呢，他是在自己的 FRA 之前申请的。那另外一种情况呢，就是说他是在 FRA 之后申请的。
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图。刚刚我们说了 Jerry 如果说他在去世之前已经申请了自己的社安金，那如果他申请的时间呢是比较早，在62岁的时候呢，其实他太太呢如果是提前申请，他只能拿到 71.5% 他先生 Jerry 的 PIA， 但是他如果延迟到自己67岁才申请的话呢，就可以拿到 82.5% 先生 Jerry 的 PIA 了。如果说 Jerry 他在去世之前已经申请了，那申请的时间是拖到最晚70岁的话呢， Georgia 呢，当然他如果提前到60岁就申请，也是只能拿到 71.5% 的这个先生的福利，但是他如果延迟到67岁申请的话呢，就可以拿到了100%他先生的福利，也就是70岁的时候Jerry 能拿到的钱2640块钱了。因为 Jerry 的 FRA 呢是66岁而不是67岁哈，所以他如果延迟到70岁领的时候呢，他其实可以领到2640块钱的。那第二种情况呢，就是配偶过世的时候，他还没有申请自己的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这个时候又会分成2种不同的情况了。一种是去世的配偶呢，他在 FRA 之前的过世，Georgia 如果又是在60岁这么年轻的时候提领呢，他也只能提领到1430块钱，跟前面说的一样，只能拿到 Jerry 的 71.5% 的 PIA， 但他如果延迟到自己67岁才领的话，就相对的可以领了很多，那么就是2000块钱，就是 Jerry 的100%的 PIA 了哈。那另外一个情况就是说，如果 Jerry 他走的时候是70岁，那么还没有提领过的话， Georgia 如果在60岁就开始提领的话呢，他只能拿到1888，也就是 Jerry 死亡的时候他的福利的 71.5%。 那么如果 Georgia 他可以等到自己67岁的时候呢，他就可以拿到 Jerry 的70岁那时候的福利了，也就是2640块钱了。那第二种特殊的提领情况呢，就是离婚的人他也有可能领前配偶的福利。这个福利我跟很多单身的朋友分享了，他们听完之后都特别高兴啊，尤其是前配偶的收入比他们高很多的情况下，那最高呢可以领到前配偶的所谓 For Retirement Age， 就是 FRA 他福利的 50%。 那申请的条件是什么？第一个呢，婚姻至少维持10年，第二个呢，目前是要年满62岁，那么第三个呢是还单身没有再婚，那第四个呢，就是自己的退休福利比前配偶可提供的这个配偶福利还低。第五个呢，就是前配偶他有资格领取 Social Security Benefit。如果前配偶还没有申请，但是双方呢已经离婚至少2年，那还是可以申请。那第三种特殊的福利就是说，即使从来没有工作过，没有缴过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的，也可以领这些配偶的福利 Spousal Benefit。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啊，假设先生呢工作了30年，那么退休的福利 PIA 呢是每个月3000块钱。那太太一辈子都在家里头，没有工作过，照顾家庭，所以她当然就没有这个工作的记录了。那如果符合条件了，那太太在自己的 For Retirement Age 就是 FRA 申请的话呢，最高的金额呢可以领到先生的3000块的一半，也就是每个月呢有1500块钱的 benefit。而且这个情况下呢，不会扣减的先生自己的福利，先生呢仍然可以领自己的全额。不过呢，需要符合几个条件啊。一般来说呢，包括了当然第一个条件是要年满62岁，那提前领的话会永久的减少。还有婚姻通常最起码要满1年。那么工作的配偶呢，他已经有资格，并且开始领取了退休的福利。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就是说，如果没有工作的配偶在自己的 FRA 才开始领的话呢，可以领到所谓的 Spousal Benefit 的最大值，也就是说我们刚刚的例子里面呢，先生的 PIA 的 50% 了。但是即便没有工作的配偶呢，推迟到自己70岁再领呢，也只能领到先生他的这个 PIA 的 50% 了。只有自己提领自己的退休的福利，那如果推迟到70岁以后才有那多的 24%， 就是说如果你的 FRA 是67岁，每一年增加 8% 的福利的话，到70岁才领，才会有那个 24% 的这个福利。配偶福利丧偶或者离婚，那只有在自己的 FRA 的时候呢提领，才能够福利最大化，能拿到配偶或者是前配偶的最大 PIA 了。那第4个特别的福利啊，就是成年的身心障碍的子女，所谓的 Disabled Adult Child， 简称 DAC。那一般来说呢，小孩领取父母的社会安全福利到18岁，或者是还在念高中的话，可以延迟到19岁呢，他就会停止。
但是如果子女符合了身心障碍的资格，而且呢这个障碍是在22岁以前就开始了，那成年之后呢仍然可以继续依父母的工作记录领取福利，甚至于呢是没有最高的年龄限制。我身边有些朋友他们的孩子呢有自闭症，那像这样的情况就可以申请。必须符合哪些条件呢？通常需要符合以下的几个条件。第一个呢是年满18岁以上，第二个呢是身心障碍是在22岁之前就开始了。重点呢不是22岁之前才诊断，而是必须要证明说这个障碍呢是在22岁之前已经存在，并符合了 Social Security 它的标准。第三个呢，符合 Social Security 对成年人的身心障碍的认定，而且这个障碍呢，预计呢是要至少持续12个月，或甚至于导致死亡。第四个呢，父母需要符合其中一个条件，第一个呢，就是自己已经开始领了这个退休福利。第二个呢，就是领取了身心障碍的福利，就是 Social Security Disability Insurance。第三个是父母已经过世，但是具有符合资格的这个工作记录。因为 DAC 它的福利呢是建立在父母的 Social Security 的工作记录，而不是子女自己的工作记录的，所以子女不需要自己累积4个工作的点数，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QC。那第5个特殊的情况呢，就是同居人。曾经有观众询问我说，她跟男朋友是同居的关系，生活了很多年，但是两人共同有一个女儿。那这样子的话呢，女方是不是可以申请男方那边的社安福利？那其实很多州呢，它是承认的这个非婚姻的伴侣关系的，它叫 non-marital relationship。那在某些情况下呢，处于这些关系中的这些伴侣呢，也有可能有资格呢，可以申请的 Social Security benefit。美国社会安全局 SSA 的计划运作手册系统 Program Operations Manual System 简称 POMS， 它简单说明了如何判断了这些非婚姻的关系，那是否可以被认定符合领取了这个福利资格。不过呢，这项认定呢是根据各州的法律而定，那属于这种州别的判断，就是 state specific。那首先呢，必须要判断就是这个非婚姻关系是否可以被视为婚姻关系，才能作为申请社会安全福利的依据。判断的程序呢，主要分为2个步骤。第一步呢，是先确认了关系是否合法的成立，那必须要依照了该伴侣关系成立所在的这个州法呢，来确认伴侣的关系是否合法有效。那第二步就是确认是否被视为婚姻关系。那接着呢，再依照了工作者，就是刚刚说的这个例子，比如说是这个男的，他所居住的州的这个法律来判断，那这个关系是否呢会被认为是一个婚姻关系。判断的标准就是说，如果依照该州的法律呢，在工作者去世而且没有留下遗嘱的这个情况呢，那申请人可以像配偶一样继承工作者的部分个人财产。那么这样子呢，这个 SSA 呢，它就会将双方的关系视为是一个婚姻关系，并可以借此判断是否符合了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的资格。那么这个 SSA 通常在适用法律的时候呢，它会依据的说工作者他提出申请时候的居住的州，或者是呢，如果工作者已经过世了，那么他死亡时居住的州。除此之外，即使关系符合了婚姻的认定，还需要符合该福利的其他资格的条件，比如说配偶的福利，就是夫妻的他们之间至少要维持关系1年。还有就是 survivor benefit 就是说这个遗属的福利呢，那夫妻通常至少要维持婚姻9个月。细节呢可以参考美国社会安全局 SSA 的这个计划运作手册系统，就是我刚刚说的 Program Operations Manual System。那今天分享的5个特殊情况呢，我总结一下。第一个呢，就是丧偶的人呢60岁就可以申请 survivor benefit。那第二个呢，就是离婚人士呢，在符合条件下呢，他可以依前配偶的记录呢来申请福利。那第三个就是从未工作的家庭主妇或者是家庭主夫也可以拿到福利。第4个就是符合规定的成年身心障碍的子女呢，可以继续享有福利。第5个呢，就是没有结婚的同居情侣，在某些州呢，可能也可以申请同居人的福利。最后提醒大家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它不是只有几岁开始领这么简单，其实它牵扯到了个人的退休福利，它牵扯到了配偶的福利、离婚的配偶福利，还有遗属的福利，以及家庭整体的规划策略。因此呢，在做决定的时候一定要先了解自己的选项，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方式。我是注册社安福利分析师 Registered Social Security Analyst。 准备退休的朋友，或者是还没有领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的朋友呢，欢迎跟我预约咨询。预约的连结呢，我放在影片下面资料栏的地方。那谢谢你的观看，请点赞、收藏、开启小铃铛、转发给朋友们。我们下个影片见。